刘惜君，以我的实力还需要假唱？快把我的麦开开。我也不会难过，你不要笑看我，有什么熬不过，大不了唱首歌。周杰伦演唱会忘词，现场直接即兴编词，失误也要拒绝假唱。都懂，忘词都怪方文山。龙一潇被评委质疑假唱，清唱停顿，自证清白，打脸评委。我都以为他在假唱。全都是泡沫。伴奏提前结束怎么办？张杰用清唱让你知道伴奏是多余的。只为他袖手天下，风烟起，心爱似浪淘沙。遇见他，如春水映梨花。炎亚纶拒绝假唱，竟然将话筒直接伸向了粉丝。孙燕姿演唱会话筒失声，全场大合唱，太好听了。而魏晨直接抗议叫停，大呼专业歌手从不假唱。哎，话筒没开啊，一直不好意思啊。专业的歌手不假唱的好不好？来，重新来一遍 We Were Yesterday 送给大家。当风一吹冷的疲倦，有一个人走过陌生的街，还会梦见你的笑脸。 So We Were Yesterday